欢迎回到高护士健康导航。脑梗死是一种危险的脑血管疾病，它会导致脑部缺血缺氧，造成神经功能损伤，甚至死亡。据统计，我国每年新增250万脑梗患者，平均每12秒就有1人确诊脑梗，平均每21秒就有1人死于脑梗。而且脑梗的发病年龄也越来越年轻化，不少中青年人也成为了脑梗的受害者。那么，为什么中国脑梗死患者越来越多呢？除了高血压、糖尿病等常见危险因素外，还有一个我们可能忽视的原因——饮食习惯。你知道吗？厨房里的这3种调料，如果滥用或者过量使用，可能会成为脑梗的帮凶。它们分别是什么呢？一位病人李先生今年40岁，是一名白领。他平时工作很忙，经常加班到深夜。他不抽烟也不喝酒，但是喜欢吃油炸、辛辣、咸酸等重口味的食物。他觉得这样既可以解压，也可以补充体力。有一天晚上，他下班后回到家里，发现冰箱里没有什么吃的，就拿出一些鸡翅、土豆、辣椒等食材，在锅里放了很多油和盐，做了一锅香辣鸡翅和土豆片。他一边看电视一边大吃起来，感觉很满足。吃完饭后，他感觉有点口渴和头晕，以为是吃的太多太油腻了，就喝了几口可乐，然后洗漱睡觉。谁知道第二天早上起床时，他突然发现自己右侧的身体完全不能动弹，说话也含糊不清。他惊恐地拨打了急救电话。到了医院后，经过检查，医生告诉他，你得了脑梗死，你昨晚吃的那些食物都是高油、高盐、高糖的，对你的血管非常不利，你本身就有高血压和高血脂的问题，这样一吃就导致了你的脑血管堵塞，引发了脑梗。你这次是幸运的，如果再晚一点来医院，后果可能就不堪设想了。李先生听了医生的话，后悔不已。他只是想吃顿好饭，没想到却差点送命。他不禁想起了厨房里的那些调料，厨房里的这3种调料可能是脑梗的帮凶。其实李先生的情况并不少见，在我们日常饮食中，这些调料是一把双刃剑，用好了可以增加菜肴的美味和营养价值，用不好或过量使用会对健康产生负面影响。那么哪些调料需要特别注意呢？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有一些调料如果使用不当或者过量，可能会对我们的血管健康产生很大的影响。它们就是油、盐和糖。这些调料在烹饪中扮演着不可或缺的角色，赋予食物香气和口感，提供人体所需的营养元素。然而，如果使用过量或不当，它们也会对我们的血管造成损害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油。油是我们烹饪中必不可少的调料，它能够提供人体所需的脂肪和能量，但是如果摄入过多或使用不当，就会对我们的血管造成损害。这是因为油中含有饱和脂肪酸和反式脂肪酸，这2种脂肪酸都会增加血液中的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，也就是俗称的坏胆固醇。这种胆固醇会在血管壁上形成斑块，导致血管硬化狭窄和阻塞，从而增加脑梗的风险。此外，油在高温下会发生氧化变质，产生一些有害物质，如果氧化物、自由基、丙烯酰胺等。这些物质会损伤血管内皮细胞，引起炎症反应，促进血栓形成，也会增加脑梗的风险。因此，我们在日常饮食中要控制好油的摄入量和使用方法。一般来说，每天摄入的油量不要超过25克，尽量选择不饱和脂肪酸含量高的植物油，如花生油、玉米油、菜籽油等。同时要避免重复使用油或者吃油炸、煎炸等高温处理过的食物。其次，让我们来看看盐。盐是我们烹饪中最常用的一种调料，它能够增强食物的味道和风味，也可以提供人体所需的钠元素。但是盐也是一种隐形杀手，如果摄入过多或滥用盐类调料，就会对我们的血压和血管造成很大的影响。这是因为盐中含有大量的钠离子，钠离子会导致体内水钠平衡失调，使得体液容量增加，从而增加心脏负担和血压。而高血压是诱发脑梗最重要的危险因素之一。此外，盐中含有氯离子，氯离子会与血管壁上的钙离子结合，形成钙化斑块，导致血管僵硬、变窄、变硬，从而降低血管的弹性和通畅性，也会增加脑梗的风险。因此，我们在日常饮食中要控制好盐的摄入量和使用方法。一般来说，每天摄入的盐量不要超过6克。
尽量少吃咸菜、腌制品、酱料、味精等高盐食物，同时要多吃富含钾元素的食物，如香蕉、土豆、西瓜等。钾元素可以帮助排出多余的钠离子，降低血压和血糖。糖是烹饪中常用的调料，可以增加食物的甜度和风味，但也是甜蜜的毒药。如果摄入过多或滥用糖类调料，会对我们的血糖和血管造成很大的影响。首先，糖中含有大量的葡萄糖和果糖，这两种单糖会迅速被人体吸收，使得血糖水平急剧升高。高血糖会导致胰岛素分泌失调，引发糖尿病。糖尿病会导致血管内皮功能障碍，促进动脉粥样硬化和血栓形成，增加脑梗的风险。其次，糖中的果糖会在肝脏中转化为甘油三酯和尿酸，尿酸会增加血液中的尿酸盐，尿酸盐会与钙离子结合，形成尿酸钙结晶，这些结晶会沉积在关节或肾脏中，引发痛风或肾结石。这些疾病都会影响血液循环和血管通畅性，增加脑梗的风险。因此，在日常饮食中要注意控制糖的摄入量和使用方法。一般来说，每天摄入糖量不要超过50克，尽量少吃甜点、饮料、果汁、蜂蜜等含糖高的食物。同时要多吃富含纤维素和维生素的食物，如全谷物、豆类、蔬菜、水果等。厨房里的这3种调料，油盐和糖，如果使用不当或者过量使用，可能会成为脑梗的帮凶。它们会影响我们的血压、血糖、血脂等指标，从而损害我们的血管健康。因此，在日常饮食中要注意控制好这些调料的摄入量和使用方法，遵循一个健康、均衡、适量的饮食原则。同时，我们还要注意增加运动量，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定期检查身体状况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有效的预防和降低脑梗的发生率，确保我们的生命安全得到切实保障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